如果你有做一個全面科學的調查呢，那個方式方法很關鍵，他們怎樣做呢，大家要去看清楚啦。做了調查的人，如果本身他們自己都是倡導一些分裂主義啊、港獨的話，那他問人家的時候，他是揀物以類罪的嘛。究竟他們明不明白，即是他有沒有講清楚獨立是意味著什麼，以及獨立的定義，真正的革命者無論抗日啊或者反清啊，都是维护自己国家的统一的。因为尤其这么高的学府里面读那么多书的知识分子都拿这样东西来玩的时候呢，就会影响其他的师弟师妹或者其他青年以为这样东西流行，跟着他就这样都行。结果到最后被他们被人拉了那阵时，大家才如梦初醒。学术呢都不是完全没有限制的，我哋見到全世界，就算美國、英國，佢嘅大學裏邊可唔可以容許去學者去探討點樣鼓吹IS 啊、恐怖主義啊、恐怖襲擊啊，都唔得噶。我哋嘅社會係有底線，學術都係有底線，個底線就唔可以直接去害人噶嘛。所以咧，喺我哋嘅學校裏邊咧，唔能夠宣揚分離港獨呢方面咧。